那现在我们是不是就以热烈掌声欢迎我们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农粮署的署长陈文德陈署长为我们讲几句话？我们热烈掌声欢迎署长。我们台湾区花店协会的理事以及我们亚洲花店协会的会长林会长，那在座还有陈毅啊，陈毅。那我们也谢谢这个台南区的洪理事长啊，以及我们台南企业文化艺术基金会的叶执行长及我们各位贵宾啊。我想今天的大家的活动啊，跃跃欲试，大家赶快要参加这个活动。所以呢，我也不宜讲太长。不过呢，对于各位来参与啊，我都觉得谢谢，因为这个大家热心来参与这个活动啊，那对我们产业的发展的确是很有帮助。我也代表这个花农来跟各位来谢谢。那我也特别跟各位来报告啊。在花卉哈，各位可能不知道，我们台湾的花卉这个实力是非常强劲的。那我们台湾的花卉哈，现在在去年外销啊，大概是35亿台币，也是我们少数重要农产品能全球布局的这个产业。我们花卉外销啊，大概有60-70个国家跟地区。那像刚才会长所讲的，蝴蝶兰以外，文心兰、国兰、百合花等等，都是在国际上非常有名的。那去年呢，我们看看整个这个国际的这种经济形势下滑，那我们又遭到88风灾，整个对南台湾重创，尤其在花卉。那我们很担心啊，整个花卉受到损害。但是呢，我觉得在我们台湾的努力的精神以及企业非常有韧性，很快就恢复。那我们担心去年的花卉外销，可是我们看见，在整个这样国内国际不利的情况下，我们外销呢是逆势在成长。比如说我们的蝴蝶兰，去年受损这么严重，但是呢，我们的外销呢，在97年的时候是5200万美金，大概16亿台币。前年到了98年呢，去年呢，外销呢，在这个不利环境。还外销是6200亿美金啊，是19亿，逆势在生长，可见呢，我们在这个花卉里边呢，的确是非常重要的这个韧性跟这个竞争力啊。不过我们讲回来，我们台湾地区国营的消费的花卉呢，就大家来共同努力啦，因为我们花卉的产值哈，大概120亿。除以这个人口呢，大概一个人平均呢不到600块左右，比起日本啊、瑞士啊这些国家，我们这个差太远啊，太远了。所以的确在国内的部分，的确有需要努力的空间。事实上，有花卉就能创造一个家庭更好的一个气氛，也是一个文化，也是对个人一个家庭的这种对文化的认识跟这个素养。那这个今天这种透过这种插花的活动呢，在大会这边又特别请了我们这个亚洲啊花艺设计冠军的李家伟先生啊，来做一个展示跟这个教学啊，那是非常这个大家我也谢谢大会这样的安排。那整个未来还大家努力，台南我们讲是个古都，是一个有文化素养的一个城市，我想。在台南来办这个活动呢，更有意义。我们借由这种文化传承产业的结合呢，让我们产业呢更进一层。那刚才这个也提到说，我们花卉的产业能多办几场，深入到这个每个地方啊，我想这是我们应该努力的地方。那在这里呢，也特别呢提供这个谢谢这个大会呢，在提供这么好的场地来跟大家来做这种教学活动。与自然结合的这个清新的这个场景呢，这美丽的风景跟花卉的互动互相辉映呢，都是觉得非常有意义的活动。
那这边呢，我也特别谢谢各位，也特别谢谢我们的新闻媒体来共同来参与，谢谢。谢谢署长，谢谢。